晚间新闻，我是林如。卫福部立桃园医院爆发院内群聚感染，来到了第5例。指挥中心在今天宣布新增了1例本土病例，案863。他是50多岁的护理师，第一次采检的时候是阴性，但是后续呢开始出现了鼻塞跟咳嗽的症状。17号再次的采检确诊，而目前呢指挥中心也推测，他疑似呢就是遭到了案856确诊的医师感染，因为他们2个人呢是同样负责同一间病房，工作上有高度的重叠性，担心群聚感染事件再度扩大。指挥中心现在也说了，取消原先密切接触者的定义哦。现在不管接触到的时间长或短，只要接触到的人都要隔离。现在呢，统计全院有198个人都得接受居家隔离。我们今天有一位863哈，那是838哈等人的同医院的护理师。卫福部立桃园医院又有人员确诊，总计染疫的医护人员来到第5人。新增的案863是同医院的护理师，他在医院爆发感染时第一次采检为阴性，14号和15号开始出现了鼻塞和咳嗽症状，17号再次采检确诊。而他本身拥有慢性咳嗽病史，确诊前没有就医，所幸也很自觉，没有到处趴趴走。他也没有就医，也自己大概也不认为说这是一个症状了。他当然有在家里跟医院啦，那不过我们有调查之后，他大概就是主要是还是在家里。指挥中心调查，这回新增的案863和案856医师2人负责的病房相同，因此工作重叠性高，判断案856很可能就是案863的感染源，而他先前也匡列在案856的接触者内。至于案863的院内以及社区足迹为何，正在调查中。很清楚是从856的一个病房，然后再去匡列相关的工作人员找出863来。连续3天新增本土病例，院内群聚感染再扩大。对此，指挥中心取消了原先密切接触者的定义，不管接触时间长短，只要有接触到的人员都得隔离。院内有152人居家隔离14天，另外有46人自主居家隔离3到7天，一共198人都得隔离，包括了医护，那还有一些有放射线师啦，还有一些行政的工作人员都有，就没有像原来就是说一定要是密切接触者，我们才做居家隔离。1周内5名医护人员确诊，指挥中心面对院内群聚感染不敢松懈。记者陈张世奎台北报道。